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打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来跟大家分享开价彩妆好物推荐。那其实今天的东西呢，我有特别为新手做过挑选，因为我觉得在新手时期还蛮常可能不小心买到一些雷品。那我觉得今天的影片你就是跟着我这样子买，绝对不会出错，因为我都有稍微精心的挑选了一下，就是可以为大家省荷包。然后这些东西都很好上手 ，CP 值又很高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开始化妆前呢，我想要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的隐形眼镜，给你们近看一下。这个是金硕的甜点系列，然后这个颜色呢是伯爵可丽露，它就是外圈是橙色的，然后中间都透明的。我觉得这个系列超可爱的，就是它的包装都是以甜点下去做发想，它的品名也是，给你们看。我觉得还蛮自然的。这个是日抛的，因为我戴隐形眼镜比较喜欢戴日抛的，就有时候戴月抛会搞不清楚哪一天要丢掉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防晒的部分。那其实防晒的话，我自己还蛮纠结，到底要推荐哪一款的。但后来呢，我想一下它的 CP 值高，然后多功用途的防晒，我还是决定推荐它。这个是 Himi 的美白清透防晒凝胶。那这一款呢，其实我讲过它蛮多次的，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质地真的很清爽，而且其实我会把它拿来用身体，脸跟身体我都会用。然后我觉得它是日常通勤的时候防晒力还蛮足够的，因为它有 SPF 50+，然后4颗星。但如果你说要它去海边，或者是你要去那种六福村游乐园，我觉得还是要买到可能安耐晒之类。我觉得这种在那种大太阳下曝晒的话，可能就没有办法。但是它真的很适合日常，或者是你要素颜的时候擦的防晒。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质地真的很轻薄，而且在开价当中，它常常就是在开价当中，它就是常常会买1送1啊。推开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质地，真的很水润。然后你上脸之后呢，完全不会有那种黏腻感，它一推开就化成水状。开价要找到脸跟身体可以用，但是你的那个价钱买下去又不会太心疼的，我想到的就是 Himi， 因为 Himi 真的很常在做什么买1送1或者是第2件几折的活动。我觉得它的缺点就是它的那个压头，就像大家刚刚看到我在挤的那个压头，它有时候就是噗嗤，然后就会喷的到处都是。而且我应该不是瓶管，因为我自己用了2-3瓶，然后都是这样子的状况。然后它是完全没有那种润色的效果。我自己用这瓶搭配过很多的粉底液、粉饼之类的，然后它都不会起屑。但是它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如果你的防晒上到2层以上，再继续摩擦的话，它可能就会微微的起屑，但是它其实本身它是不会跟你后续的底妆产品打架的。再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遮瑕的部分。遮瑕的部分我有一个 CP 值超高，然后它很保湿的一款遮瑕液，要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 Catrice 的这个亮眼水润遮瑕液。那我这个手上是有2个色号，一个是005，然后一个是036。其实我不知道它的这个色号的取名是怎么取，就是它每个颜色跳的都有点开，但是因为都有试用品，所以大家在那边试用，然后选择自己适合的就可以了。那这个036的颜色比较深，005是比较偏白的，就是我会用来做提亮。这个是他们旧的包装，然后这个是新的包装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质地。它的质地真的非常非常的水润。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它是有一定的保湿度的。这一款遮瑕液真的要说它的缺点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它有香精，但是因为上在眼下，所以你闻的就不会闻得那么清楚，而且其实它一下下就淡掉了。再来就是这一款遮瑕液，它的价格其实蛮低的，就大概150、170几就买得到的价格，然后加上它又很保湿，因为大家通常眼下都还是偏干，我觉得用一个比较保湿一点的遮瑕会比较好。那我要先用036来校正一下我的黑眼圈，我会直接用手拍开，它真的很保湿，然后它是你一推就开的那种。我们看这第1层的效果，不过因为它比较保湿的关系，所以它还蛮容易会卡你的眼皮的，所以在定妆之前要记得先把那个眼皮的
遮瑕膏稍微推开，我们看这边是大概遮个2层的效果。我觉得它的效果就是虽然不是到那种超高遮瑕度的遮瑕液，但是我觉得已经很符合日常的需求，然后加上它很保湿，所以这一款遮瑕液我自己真的很喜欢。然后你上在眼下，它完全不会有卡粉、干纹的问题。用比较深色的遮完之后呢，我就会用这个005。那这个005它真的很提亮，你们看它颜色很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底妆的部分。但其实底妆的部分我自己也想了蛮久的，因为其实开价底妆的选择真的太多了，加上其实底妆的话，每个人要因应不同的肤质去挑选底妆嘛。然后我就想了思考了很久，我决定要推荐它。它是 Integrate 的柔焦清透美肌粉饼，那我这个里面是空的。因为他们又出了一个这个粉色的包装，然后这个粉色的包装它其实有搭配一块粉色的粉饼，但是我这个粉饼就是肤色的粉饼啦，然后我就买了这个粉色的包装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粉色的包装太可爱了。那可能干肌的人听到粉饼会觉得有点怕怕的，因为就觉得那是干的东西嘛。但其实干肌的话，用刷子上妆会有一个很漂亮的妆感，而且很清透。但如果是油肌或者是混合肌、中性肌，我觉得用粉饼上妆都是很好的，因为像油肌的话，可能你会比较多那种痘痘的问题啊、粉色的问题，用粉饼上妆会是给你的肌肤带来最小的负担感。所以后来呢，我就决定要推荐粉饼。然后这一块粉饼它的粉质很细，然后会有一定的保湿度，它不像其他的粉饼就真的很干。但是油肌要注意的是，它其实没有什么控油的能力，所以如果你要用这一块粉饼上妆的话，我会建议你比较容易出油或者是出比较多油的部分，再用蜜粉去定妆。我觉得这样子你的底妆持久的效果就会加倍。加上说，我觉得其实用粉饼可以少掉好几个步骤，你不需要再定妆，所以你用粉饼在外面要补妆的话，你不用担心说，如果我用气垫粉饼，但是又有一层蜜粉，然后再让它补妆的话，会不会斑驳什么的？粉饼的话都不用考虑这些，所以它也很适合在外面补妆。加上说它的包装其实蛮小巧的，我很多小包包都可以放下这一块，所以这个呢就是我推荐它的原因。那我先拉近给你们看一下半边脸的妆感，大家有看到这个血丝的部分，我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遮瑕度。你一上妆，你就会很明显的感觉到它有一个很漂亮的柔焦效果。然后它的遮瑕力我觉得算是中间，不知道太高。那眼下的话呢，我就不会直接用这一块粉扑直接压，因为会比较干，所以我都是用刷子上。如果你是干肌的话，用刷子清扫上妆就好了，你就不需要担心可能会有很干的问题。然后后续上眼影这个真的很方便，你就是直接盖一层，然后你的眼皮颜色就均匀，然后你也不需要再额外用蜜粉定妆。这个是我觉得粉饼很方便的地方。上在我脸颊干的部分啊，还有也是完全没有那种，它上在我干的部分啊，也是完全没有那种看起来面具感很重的感觉。好的，半边脸完成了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妆感。因为是粉饼的关系，所以就是雾面的。然后它的遮瑕度大概就是中间吧，就不是到那种超高遮瑕度。那眼下的部分其实也是需要定妆的，我就会拿这种比较松一点的刷子，然后沾这个粉，它又可以再有一个提亮的效果，然后也可以帮你定妆。加上这样子做的话，眼下比较不会因为粉饼然后有干纹。接下来我就赶快把另外半边脸上完。我的底妆完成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整个上完之后脸变得蛮白的，就它的提亮效果真的蛮好的。然后加上我觉得它的妆感其实真的很漂亮，就是很柔焦，而且加上我觉得它柔焦毛孔的能力很好。它的缺点可能就是真的没有到很控油，因为有的时候我用这一款，然后戴口罩什么的，就鼻子的部分真的蛮快就会脱妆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一个我觉得这是最难挑选的一个品项，就是眼影的部分。因为眼影的话，开价当中真的好用的眼影太多了，然后我就一直在想说，到底有没有一盘可以帮大家省钱，然后它又可以多功用途的一盘眼影盘。最后呢，我还是选择了这个Himi 的
9色眼影盘，它里面是9色，然后这个色号呢是野姜橘，它的这个外壳啊就是一个雾面塑胶的，我觉得配上它的颜色其实还蛮有质感的。它打开呢，这边有一大片镜子，然后这边是9色，包含一个腮红色，然后有附2个这种海绵棒。那我会觉得它可以用来当成多功能，是因为它有腮红色。那其实这个腮红色，大家如果觉得太浅的话，也可以用这2个颜色当成腮红色，因为它的色系都是一体的，所以你不需要去考虑到说，你的腮红眼影会不会不搭。都不用，就是一盘可以搞定。然后它的颜色啊，这2个其实也可以当成眉粉来使用。这个就是为什么我最后在那么多眼影盘之中选择这一盘的原因。虽然说它的颜色是这种暖棕，然后有点大地色的感觉，但其实我会选这一盘是因为我觉得在日常当中，我还是会想要我的眼妆有一点点变化。但是又可以让我不需要买到太多的眼影盘的话，我的选择就是这一盘，因为它的颜色都不会说太相近，因为你们知道有一些大地色的眼影盘，它的颜色都很相近，所以这一盘我自己觉得它可以做3到4种不同的眼影变化，我觉得 CP 值很高。那我现在呢要来画我的眉毛，那其实我的眉毛之前有看过我影片的人都知道，我喜欢把眉毛染的浅一点点，所以呢，我就拿出了这个是 Kate 的，算是有点像是眉粉的笔，然后我要沾这个颜色，大家看一下它的刷色，你们有看到它的这个珠光色有多服帖吗？超服帖，而且很闪。这个是腮红色。然后它这个最深色啊，你不只可以当成眉毛，你也可以当成眼线来使用。不过我要说的是，你用眼影当成眼线的话，会蛮容易就不见、消失或者是晕开。所以这个部分大家可能就是要再考虑一下。因为像我自己的话，我初期其实都是用眼影当成眼线，但是后来我有发现，哇，那样子出去眼线真的很快就晕开，然后就会有一点变成灰灰黑黑的，所以这个部分大家可能就是要去考虑一下。那我要先用这个打底，这一盘的显色度我觉得是很好的，这一盘珠光的服帖度啊，还有它的亮度，我觉得以它的价格来讲，真的很可以。因为其实眼影的话，开价要用好用的真的太多了，所以我就是尽量挑选一个我觉得大家可能比较可以省钱，然后比较适合初期在化妆新手的时候比较不会出错，可能一开始的技术没有那么好的话，比较不会出错的颜色。接下来呢，用这个颜色，你有看到就是轻轻一上去，它的颜色就出来了。那这个颜色是有点枫叶红，然后它里面带一点点的金色珠光，下眼皮也带一点。然后这一盘它完全不会有那种色块感，就是晕不开的感觉，它很好晕开。其实这样的眼妆就完成了，而且眼睛的深邃度也是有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沾这个颜色，那我们加在双眼皮的折线内，这颜色好漂亮。再来呢，我们就用它眼影盘里面的这个棒棒，然后沾这个颜色，我们画在眼下这边。你们看它超闪的，但它会微微的掉哦，一点点而已，不会很夸张的一直掉粉。你们看这个光泽度，这一颗真的很漂亮。那上眼皮的话，我们就沾这个。那我们眼影的部分呢，就这样完成了。这一盘我真的是超级推的。如果你就算不是新手，然后你有在找这种色系的话，这一盘我真的觉得超级可以买。接下来呢，我想要先来贴一下双眼皮贴。你们应该有发现，就是我两边眼睛的双眼皮不太一样。那我用的呢是这个 IM 的双眼皮贴，然后这个是月牙型，这个是我在保养买的，然后它的包装超可爱，然后它是这样子抽的，你用完一片，它可以让你撕掉，然后继续抽出来，就这个设计我觉得很可爱。那它贴的话呢，它是需要喷水，它才会有粘性的。那它是这种网状的，你们应该有看到，就是它这种啊，喷水之后贴在眼睛上，它其实看不太出来你有贴东西。然后我就会用一个像这样的小水瓶，
然后把它喷湿。我会稍微等它干一点点，然后再贴。你们看我这只眼睛贴好了，是不是真的看不太出来有贴双眼皮贴？大家贴这一款啊，有觉得哪里比较不服帖的话，你就可以再喷一点水在那个夹子上，然后你就这样子用一点点水去沾它，它也会变得很牢固。因为我贴双眼皮贴需要很近的照镜子，所以就是比较没有办法看着镜头，然后贴给大家看。好了，我贴好双眼皮贴回来了。这个双眼皮贴我真的觉得还蛮自然的，虽然说我现在两边眼睛的那个还是有点不太一样，你看这边就是比较圆，但是我真的尽力了。然后因为我有一盏灯没有电了，所以大家可能现在的画面跟刚刚的画面有亮度有点不太一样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眼线的部分。眼线的部分呢，我很推荐这个 Lily by Red 的眼线液笔，因为它真的很滑顺，很好画，而且它不会有那种突然断水的问题。然后加上它的最尖端是很细的，所以如果你是新手的话，用这个画，你也不用担心说，会不会很容易就一个太粗，没有办法补救。你们看，这是他画出来的感觉，他画出来很浓黑。然后我自己在看他的一些评论的时候，我有看到还蛮多人说觉得他画起来有点太过黑了，但是我觉得还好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就是睫毛膏的部分。那睫毛膏的部分有3支要来跟大家分享。那这一支呢是收拢的睫毛膏，这一支对我来讲虽然会晕，但是它的妆感我觉得是很漂亮的，而且其实真的有超级多人在推荐收拢的睫毛膏，但是它对我来讲就是雷啊，因为我不管用几次，它就是晕几次。那再来呢，就是1028睫毛膏，这个应该也不需要再说。1028的睫毛膏真的是红到不行，而且我记得1028的睫毛膏是最早期，就是大家一直在疯狂说，超好用、超好用的睫毛膏，就是1028的睫毛膏，所以这个应该也不需要再跟大家分享。那第3个呢，就是 Kate 的这个睫毛膏。这个睫毛膏它其实算是睫毛打底膏，但是我非常非常喜欢它，因为它上起来很自然。如果你是素颜，然后想要刷一点睫毛的话，我觉得用这一款很适合。而且在我前期比较早期化妆的时候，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一款睫毛膏，因为它很自然，然后加上说它的膏体其实很轻盈。然后它的刷子是这种有点像梳子的，就比较不像是我们一般看到的那种睫毛膏的刷型。然后加上说它这个膏体啊，我觉得很适合拿来刷那种眉头。如果你想要打造那种野生眉的话，我觉得就很适合。所以这一支其实算是在开价当中我很喜欢的一支，还没有被大家发现的一支睫毛膏。那我今天就刷这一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现在眼睫毛夹的效果。这个睫毛夹是收拢的睫毛夹，它其实这样子握起来的手感啊，不是很顺，就是有点卡卡的。然后你们有听到这个声音吗？就感觉要松掉，要松掉。但是我刚刚夹了一下，我觉得它蛮好夹的，就是它是有那种弹力的睫毛夹，而且这个超便宜的，这好像才79块吧。那我就来刷这个睫毛膏给大家看。你们看，它其实真的就是非常非常自然的，然后它没有任何纤长浓密的效果。那我就来刷一下1028的睫毛膏给大家看。我觉得它的那个纤长效果是很厉害，浓密效果还好，但它的那个纤长效果很厉害，而且它刷一刷不会太容易有那种蟑螂脚。现在睫毛也来刷一点，我们看一下1028的效果。那其实1028的睫毛膏，有一点偏难卸，所以我觉得还是用那种 Kiss Me 的睫毛卸除液会比较好卸，或者是你直接用卸妆油。我现在真的是完全离不开睫毛梳，因为它可以让睫毛变得比较干净、比较整齐。我这样子刷完睫毛之后，我会再夹一次睫毛。那我这边呢，就上手弄的睫毛膏给你们看。
你们看它这个现场效果根本就是不分上下。不过手动这边它再稍微浓密一点点，但是它比较容易刷的没有那么干净，就是比较容易有蟑螂脚。那接下来呢是腮红的部分，腮红的部分我有很推荐一款 Catrice 的腮红，我会把照片放在这边，但是我现在找不到它，因为可能是因为我常常把它带出去用，就是我旅行啊，或者是需要在外面化妆的时候，我就会带那一块。但是它不见了，就不知道被我丢在哪一个包包里，然后我就找不到，可能被我丢在饭店之类的。但是之前影片里面也有跟大家分享过那一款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点上面的链接进去看。那今天的腮红呢，我就想说用，这个颜色好了。它颜色蛮好看，就是有一点奶性的。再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修容的部分。修容的部分呢，我要推荐的是手弄的这一块，但是它比较麻烦的是它的那个色号啊，好像要把这个拿下来才看得到它的色号。如果我有找到它的色号的话，我会再打在字卡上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好了，没有看到吗？它的颜色超级自然。我最近的修容方法有改变，因为我就是看了 Cindy 的修容影片之后呢，我觉得她的那个修容方法真的是很神奇。这边就有消下去的感觉了，然后它的颜色真的非常非常自然。我试在手上，大家应该有看得出来，它不会是那种一下手就会失手。你们有看到吗？它整个就是变小，然后它的颜色真的很自然。我今天要拍影片，然后今天早上就长一颗痘痘，每次都这样。好的，修容完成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打亮的部分。打亮的部分我有2个想要来跟大家推荐，因为一个是粉状，一个是膏状的。那我先来跟大家分享粉状的，就是 Himi 的这一块打亮。太黑了吧，根本看不到。啊，有。好，这一块是01，它的颜色呢是有点银金色，没有到很金。然后我觉得这个颜色用在白肌身上、白肌脸上也是 OK 的。你们看，它这个打亮的闪度很漂亮。然后还有一个是霜状的打亮，就是 ZA 的这个潮色微醺腮红。那它这个其实是出一个腮红的系列，然后它的这个01号就是打亮。那它虽然说是膏状，但是它其实摸起来啊是很湿润，但是完全不会黏。给你们看它的效果。然后它虽然说是膏状，但是它用在粉状的产品后面，它不会结块。你们看到吗？这个是 ZA 的打亮，然后这个是 Himi 的，就它们的闪度其实有点不太一样。我觉得 ZA 的就是比较偏自然一点。然后 Himi 的就是还蛮嚣张的，我非常非常喜欢 ZA 的这一块，我直接打在鼻子中间给你们看。这个霜状的打亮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，然后我也会把它点在眼头这边。那脸部的打亮的话，我就来试 Himi 的给大家看好了。Himi 的这一块也是我刚买来的时候，我觉得哇，这个太好用了吧。你们看它的光泽感，这2块打亮我都很喜欢，但是就是看你比较喜欢用霜状的，还是比较喜欢用粉状。因为有些人应该会怕霜状的用手啊什么的会比较不方便。我刚刚稍微整理了一下我的刘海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最后一个步骤，就是唇膏。那唇膏的部分呢，我自己要来推荐一款比较雾面的，跟一款比较滋润的，因为每个人喜欢的唇膏的质地都不太一样嘛，所以我想说那就都推荐好了。那我们就先从光泽型的开始讲。光泽型要推荐的唇膏呢，就是 Kate 的这个怪兽级持色唇膏。那这一款唇膏呢，其实它的颜色都比较不是我喜欢的，但是我觉得应该有蛮多人喜欢那种土色调的唇膏。那我手上这一支呢，是给大家看。这一支是2号色，这个其实在之前的影片里面有跟大家分享过，然后我自己用下来觉得它真的是非常非常滋润的一款唇膏，而且加上它其实有一点点染唇的效果，就它可以在你的嘴巴上颜色很服帖，没有感受到它的那个润感吗？它其实真的就是很经典的那种日系的滋润唇膏。我刚刚把那个颜色卸掉了，接下来呢就是比较雾面型的唇膏。那我要推荐的呢是
Maybelline 的这个轻羽柔雾唇釉，我应该没有背错。那这个系列呢，其实我当初只买1支而已，然后我真的觉得太喜欢、太好用了，我就跑去买第2支，一个是 CM07，刷色给大家看，这个是比较偏那种玫瑰桃色。然后这个是 CM09，它这个就是有点偏辣椒红、番茄红的颜色。然后它的膏体啊，虽然说乍看之下可能会觉得它比较偏雾面，对啊，但它其实也是雾面。不过你们这样推开啊，其实很明显可以感受到它有保湿度在。把这个推开给你们看一下它的颜色，就它虽然是雾面的唇膏，但是它又有一定的保湿度，有那个润感在，所以它上起来就不会有那种干巴巴的感觉。那我现在上这个 CM07。然后它一上唇的遮盖唇色的能力就很好，但是它会沾口罩，所以我的用法都还是会稍微再抿一下，让它不要沾到太多。这个颜色我觉得比较偏白的肌肤素颜擦也会很好看。那我就来叠加这个 CM09，那个颜色。这个颜色真的超好看的，我超爱这种颜色。虽然现在比较少擦，但是其实我早期还不会化妆的时候，我选口红就是都是选这种颜色。我真的超爱这种有点女团色系的颜色。我还没抿开，我先抿开。太想跟大家分享，因为我真的好爱这个颜色。你们看，这个颜色真的太美了。哇，这2个颜色叠加真的是爆炸好看，而且你会非常的有气色，然后你整个妆容的重点就会超美。这个颜色，它的妆感就是有一点偏丝绒雾面。这一款上唇的感受，它不会到太厚重，但是它又会让你的唇部有保湿度在，然后它呈现出来的妆感又是比较偏雾面的。这款唇膏我真的很喜欢，就是喜欢到买了2个色号。不过这个其实是我还大概有好几个月前用的唇膏，然后就是前阵子有点变形，但是今天又用回它，就觉得好好用，好好看。虽然说它的包装有点大，然后比较偏重，但是我觉得完全没有影响我对它的爱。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开价好物彩妆推荐新手篇。这名字会不会太长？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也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旁边小铃铛也要记得打开。那也可以来追踪我的 IG， 超多事要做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